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的观世音菩萨摩诃萨。啊。感恩南无，感恩大慈大悲救苦救难的师父卢俊宏台长。啊。师父辛苦了，我跟师父请安。讲得响一点。请师父慈悲帮帮我，帮帮我救救我孩子，帮我孩子看一下图腾。几几年属什么的？98年属虎的。哎，脑子灵性进去了。对对对。鼓掌。这个灵性进去很长时间了，就是，已经影响到孩子吃和睡了。这孩子拼命的睡，很喜欢吃，全是灵性在吃，听得懂了吗？而且脑子不会动。我告诉你，他要失学的，他不能上课的，以后。以后不能上课了。啊，现在还在上课不啦？停了3-4年了，在家里。看见了不啦？你赶快给他念小房子，念了几张了啦？我是2013年参加泰国法会的时候，那个师父开始说用2800的那个，2800我就回家，很快就。大概是8-9个月的时候，就2800张小房子念完了，我结缘了。你现在一共念了几张？结缘了2000多张，我自己念了2000多张，有3000-4000多张小房子了。你说你结缘这么多，孩子怎么样了？我自己也念了2000多张。你呀？我那孩子应该有进步。但是效果不太好。你记住了。你如果好的小房子烧下去当然好，如果不好的小房子，那些鬼会不开心的呀。你骗他呀，等于开空头支票呀。这张小房子上面烧下去全部都是没有经文的啊，没有这个能量的，你说说看，他们会鬼会生气的呀。这还不懂啊？那个我说的小房子，他们那个灵性烧到了没有啊？我已经告诉你了，小房子质量不好。对不起，那个收到了1800张。感恩师父，谢谢。那应该不知道是哪边是人家念的还是哪边是你念的，反正1800张有效果。你现在不要去讲这个，你每天还要念礼佛。念礼佛了不啦？念了。你吃全素了不啦？我吃了3年了。这是你女儿是不啦？对。腰也不好。对，我想看她的肾脏。师父厉害不啦？厉害。我要你讲啊，我要我的弟子讲，你们大家告诉他，我告诉你，肾脏有问题，有一个肾脏比较严重，所以他泌尿系统有问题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你好好的每天早上求观世音菩萨，你们大家都听好了，每天早上8点求菩萨，在家里烧香特别灵。我可以告诉你们一个秘密，就是说8点的时辰是菩萨到人间来或者观望人间的时间，这个时候求什么都很灵的。又开心了，你们不来你们听得到的。现在明白了吗？好啦。那以后师傅那个孩子的功课，小房子还有多少啊？功课怎么做、啊？小房子还要给他念1600张。1600张。好吗？是一波一波的念，还是一下子？一波一波，你只要17张一波念。17。好吗？还有家里不能吃荤的东西的。你们家里已经有个护法神了。那孩子功课呢？他自己的功课只要心经21遍、大悲咒念13遍、礼佛念5遍、这孩子应该没有多大问题。实际上你要是不念小房子的话，这个孩子一条腿啊、有点问题，他有点瘸。对、大家看见了吗啦？不是小房子这个脚就完了，听得懂吗？他的脚已经，我刚刚看他的图腾，他脚已经在萎缩。听得懂吗？要好好坚强啊，坚定啊，因为你很多小房子烧进去之后，你1800张小房子可能先
帮你把脚治好了，不一定马上就能够把它全部都弄好。你们正好听着我告诉大家，如果你们小房子烧下去，你是求这件事情的，但是你另外一个身体部位好了，实际上是治了另外一个地方。所以不要说哎呀我这个毛病怎么不好，我告诉你那个地方可能比你现在这个毛病还要重要，因为你不知道，菩萨知道。明白了吗？师父，我家里有灵性吗？看有多少张小房子，家里。什么灵性啊？看家里有没有灵性。家里啊？看有没有。几几年呢？我是69年鸡。属什么鸡啊？69年鸡。我家里头还蛮大的。家里没什么灵性。哦。家里就是走进门。右面到底的地方，上面你掉了一个什么东西啊？到底的就是窗帘，一个窗帘。一个窗帘。窗帘边上有没有掉什么东西啊？有那个晾衣架。晾衣架。对的，对的，是一个阳台，是一个阳台。右面，阳台的右面。阳台的右面是厨房。厨房，哎，我就说。到底的右面到底的顶上又掉了一个什么东西？嗯，是掉了那个三合板那个吊顶啊，尖尖的吊顶。吊顶啊？家里掉了顶，那个装修。里边有灵性。有灵性哦，要多少张小房子？哇，你家的窗帘很简单的。对对。颜色淡的，嗯。嗯，对对对，我都看得见。嗯。我现在再把你家扫一下。还不错，弄得蛮干净的。谢谢师傅，感恩师傅，问题问完了，感恩大慈大悲的。他不要我再看了，感恩大慈大悲救苦救难观世音菩萨。感恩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的观世音菩萨。哎，好了，下去吧。感恩师父卢俊明台长。师父没关系的，只要观世音菩萨好就好了。师父跟你们一样，要好好修行。